我来自贵州，我从宁波来的，北京的，我从上海过来，对这个活动很满意啊。我们食谱的海鲜，你看很鲜，可以到我们象山食谱来吃海鲜哦。负责甲板、绑钩、绑线，指导他们钓鱼，友谊第一，比赛第二。我是朋友的这个邀请来到象山的，看到这个比赛以后感觉很好，我也想去参加这些比赛。这次活动确实很开心，希望呢活动办得越来越好，给我们提供的机会越来越多，加油！因为象山食谱渔港有千人宴，我们很感兴趣，所以我们就组团过来了。我们感到很热闹，也有互动，对这次活动我们感到非常的满意，下次可能还要来。